世界最美的就是跟你一起的日子。你在做梦？人会做梦才可以梦想成真嘛。可惜我的梦却被战争摧毁。难道在你心里面没有什么是让你留下的吗？我会永远放在这里。爱一个人我可以牺牲所有，圆一个梦我可以不顾一切。过来！